们在现场也看到了台中市的大家长卢秀燕燕子市长也已经抵达我们的活动会场，市长特别跟我们的小朋友打招呼，也互道一声元旦快乐。我们请儒林舞蹈团的老师是不是带领我们的小朋友到我们的舞台上方？也特别一一的邀请我们的议员，还有我们的局处长官，来请我们的燕子市长来到我们的中间的位置，跟所有的好朋友献上耶诞的祝福，当然也要跟所有的朋友分享我们努力的成果。各位好朋友，刚才我们的主持人 Kiki 已经介绍了在场所有的贵宾跟好朋友，我就不要再一称呼，节省大家的时间。圣诞节充满了感恩，是分享幸福、亲友团聚的节日。那尤其呢，今年有疫情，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台中市政府特别精心策划今年的耶诞灯会。我们希望透过我们今天的点灯，透过我们这么棒的一个灯会呢，我们希望带给大家幸福，带给大家希望，带给大家平安。这就是耶诞节灯会的意义。那跟大家报告哈，当市长当然要行销自己的城市。我跟大家报告哈，
那我们知道在耶诞期间，耶诞党哈，因为接下来跨年党哈，耶诞党全国办的最好两个城市，我还是要再讲一个新北，我们无可否认人家有耶诞城，那它是又高又大，那我们呢是另外一个哈啊，北中齐名，我们的耶诞的耶诞灯会也是全国最好，那我们是大，我们的好在哪里？第一个，我们场域大哈，我们从火车站啊这个点一直到绿川，大家看整个绿川的流域多大，再到柳川，甚至东协广场，所以新北市是又高又大，我们的是又大又广哈，这是我们第一个特色哈。第二个特色是啊，我们今年是全国唯一有水舞灯会的哈，全国唯一有我们的这个水舞，那能够呢啊又有灯光又有音乐来搭配，每半个小时哈，那有一次水舞的表演就在柳川，那所以呢我们是全国唯一有水舞的哈，那当然。